已经知道的方程是 x 平方加上一减 i 括号 x 加 k 等于零，有一个根叫做二加 i，是求另外一个根跟 k 值。好，请你不要太兴奋。有一个根叫二加 i，你是不是要跟我说有另外一个根就是二减 i 咯？当然是不对啊！这种题目刚才已经算过一遍了，不会再出现第二遍，好吧？请你小心一点。为什么？这个系数的地方出现了 i，所以它的系数不是全部是实数，所以不会虚根成对，就是它不会一个根一个虚根，然后再带另外一个虚根，所以怎么办？请你按部就班，来假设另外一个根叫做贝塔，好，那两根之和。就等于 a 分之负 b，a 是一嘛，负 b，所以就是负的一减 i。然后再来两根之积呢，二加 i 乘上贝塔等于 a 分之 c，c 的话是 k。好，式子列完了，我们就慢慢把它解完吧。来，从第一个这里来看。二加 i 加贝塔等于右边的这里负一加 i，i 就是 i。好，那剩下的就是实部啦。二加贝塔会等于负一，所以贝塔的值呢就等于负三。OK，好，那我这个负三有了，我就可以把它送进来这里咯。来，负三带进来。负三乘上二加 i 会等于 k，所以我把它乘开，就是负六减三 i。好，所以我们的 k 长这样。好，那另外一个根就是贝塔，所以就是负三，然后这个呢就是我们的 k 值。